要搬家的话，这边到那边有20多公里呢，到滨江那边有20多公里，到钱塘下那边有20多公里，太远了，太远了，搬家不好搬，姐妹们。搬家不好，就是过去看位置、看房子去太麻烦了。对，钱塘区公司多，那天要考察了，我看了一下地图，那边公司太多了，都是写字楼。这附近你看这边没有什么人，都小，没有白色有紫色的，呵呵。有个每天下午4、5点在那卖波波碗的很好，对。但是你看我，但是呢，那边也不是能长久摆摊的，姐妹们，哪里都不是长久摆摊的。得考察一下，我再考虑一下，要不然就在这边，还在这边摆。你好，看一下吃什么啊？喝这种。苹果汁有绿豆沙。绿豆汁。绿豆沙热的有吗？热的没有。热一个。还有一个冰的。谢谢雨后阳光的灯牌，感谢。大家帮我点亮一个灯牌呗，姐妹们。然后赞赞马上1万了，谢谢大家，再帮我点一点啊，我们抽抽，还有几百个赞，每个人抽个10下就到了啊。现在去打工的好呀，你去打工的地方能好好做生意，姐妹们，对吧？上班族多好做生意。这附近呢，这边好像感觉平时好像大家都不起床，上班族特别少，因为没有什么写字楼。这一片感觉去地铁口啊，感觉人都很少，你有没有发现？我感觉这个亚运河地铁口这一片人都很少。没看到过什么上班族，因为这一片的房租比较贵，这一片房租有点贵，住在这边打工人比较少，一般公寓住的人多一点，他们还爱买这些小吃的。你像这些住户，他们在家里面没事干都做早餐了，就做点什么小吃的了，很少出来买东西吃，我感觉。因为年轻人喜欢买早餐、买小吃呀什么的。我得考察一下。马上他们快开学前，我骑电动车或者坐车去那边考察一下，观察一下，找一个稳定的位置，能摆摊了就好了。但好处呢，在这边呢，你看，生意稳定了，只要在这摆呢，就有稳定的现金流，对吧？稳定的生意做。但是呢，长远发展来说，也不是长久之计，就这样了，就没法好好的发挥。去那边大学城那边可能还有点，可能能拍视频啊什么，大学生多，我在想这个问题。关于蒸鲈鱼，你们在下沙那边有没有看到有人早上能摆摊？哪里有摆摊的姐妹们？你们有知道的话就跟我说一下好，帮我看一看，在那附近的，大学城附近或地铁口那附近的，离大学城近一点了。下午有没有摆摊的地方？你们有没有知道的？哪天去考察一下。最近摆摊起得晚，4点多才起的。最近我都睡得久一点，我妹妹帮我弄多一点，要调养身体。你吃不吃了？你今天？吃。我马上过来给你把单子撤掉，啥意思？给我把摊子撤掉是吧？撤我摊子干啥呀？收摊8点钟。收摊8点，姐妹们。你加个蛋吧，补充一下蛋白质吧。加个煎蛋。还有里脊肉吗？哦。我去上个厕所，你来在这边抱一会吧。我去上个厕所。再卖一会就回去了，马上也快不多了。三明治卖完了，饭团把这些卖一卖吧。
鸡排怎么炸这么多？OK， 再卖一会儿，看到一个电瓶车跟我们一样的。OK， 那边再吃吧，吃一会马上10几分钟，咱8点就下播了。人家不忙，他们看看摊位啊什么的。然后同款工具小料在橱窗里面有。上个厕所。啥时候直播呀？看一下。对，我是妹妹哈，欢迎哥哥姐姐们。早上好呀，你们吃早餐了没有？现在我要开始吃早餐了。我啥时候播？我再过几天吧，我看一下。